最近袂来，听讲哦，有人要上船，翕咱的工课，翕咱伫船顶做啥物代志？真正是伟岸识英雄，有甲因讲啦。真的呢，安尼伊要翕啥物啊？我甲你讲，我这个工课哦，上值得去用采访。你甲看，我这个船顶啊，什么物件歹去着我来修理，哇，根本就是万能的代表。谁讲的啊？伯哦，嘛是爱采访我。我是总铺师呢，恁食饭拢爱看我呢。我是会当甲普通的食物吼用甲做好食的呢。当然嘛是我较值得采访。你就敢讲？好，拢点去。恁两个是我的下骹手人，当然嘛是翕我船长上界拍、上界头，翕我就对啊啦。来，就是这个所在。你就讲讲，就是这，哇，就水的哦。唔对，爱探险队今仔日哪加一个啦？哦，我跟你讲，这是我的好朋友金蕉哥哥，今仔日就是要甲恁采访啊，所以我就出来就船啊。安尼哦，甲我介绍一下好不好？好，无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金蕉，我甲我的好朋友阿高有一个新节目，叫做《阿高出任务》，就是要介绍咱台湾的各行各业，互大家知影。不过吼。对我来的时阵吼，我一滑头，阿高都胖去啊！啊，敢要请恁大家斗三工，我讲这两衫来画伊名，看伊会出来无？阿高叫出来，阿高叫出来，这两衫，阿高，大家好，我是阿高。搞你哦。安怎啊？这两个人哪正面相啊？啊！你是细妹，甲莹莹哈？阿高，我是有看过迄咿呀哟啦。啊，你讲迄细妹吼是甲我同名啊，我叫做白大虾。哦。阿高，我感觉我生人都是圆圆的啊，所以吼，我迄吼厨房你等下爱甲我吼加这个采访者。哦，采访。你是讲煞袂啊？开讲煞袂？要采访是我。好，恁先等下，稍等者。队长，探险队，歹势，今仔日无要提保状，我连咪要甲金蕉哥哥，个阿高讨论要点咩内容。来，咱先来讨论。不要啦，我小朋友拢来啊，保状嘛是安摕啊。探险队员吼，因吼唔惊讲对迄职业有无共款的想法，敢能请因先自我介绍者？哦，自我介绍好，小朋友看头前，大声讲出咱是啥物队？我是清水游荡会队。好，自我介绍你是？我是金培，我是华欣，我是尚颖，我是开轩。开轩，还拢袂歹咧。我想要借问一下吼，恁敢有想过恁大汉了后要做啥物工课？有。你要做啥工课？我要做野球选手。野球选手对不对？你厉害呢。我要拍篮球，篮球。我想要做配音师，配音员。声就好听呢。我想要做一个拍羽毛球的运动员。运动。哦，会拢对运动真有梦想哦。对啊，安尼探险队长。你细汉敢捌想过你大汉想要做啥物职业哈？我跟你讲，我细汉时阵吼，就想要做一个歌手，唱歌好听，人个水个会晓跳舞啊，想到大家掌声。那有可能你会晓唱歌跳舞？哦，若是讲到唱歌，我毋是介厉害，毋过讲到跳舞，我跟你讲，这位是完了。跳要50年，那较济啊，一半年，你跳5年啊！我跳舞拢是搞改，是啊。我来教恁跳舞哈，因为跳舞的心情快活。是。恁即马哦，大家先摆一个 pose。pose 哦，小朋友做伙哦。来跳舞，我教阿高的歌，好不好？你阿高的歌，我来唱歌。好，准备开始。啊，任务，来去出任务，摕金蕉，比阿高 pose， 小鸟出任务，有无？哇，心情快活。哇，真袂歹咧。其实我感觉每一个人，伊拢有伊想要做的代志，想要做的工课。啊，毋过上重要的是安怎？做的工课会晓赚大钱啊！对啦。不是，我感觉做工课不是为着要赚大钱。小朋友，你有啥物其他的想法无？你感觉做工课是为着要创啥？是为着要
互家己的生活较快乐，较快乐诶，去享受，较好耍。较好耍，毋是敢若为着要赚大钱。哇，小朋友拢讲了真赞呢。像我嘛感觉船友讲了唔对。当然，若做事会当趁钱是上好啊。毋过你会当发挥家己的才能来做代志，你家己做代志的时阵，甲大家带来正向的影响力，嘛真重要呢。讲了无唔对啦，我感觉吼，每一个行业拢有伊可贵的所在。像清洁队啊，工课做了好，咱世界就袂粪扫，袂臭毛。这清气诶。对啊，阮的节目诶，就会甲大家介绍吼，每一个行业伊精湛的所在啦。哇，对啦，真正啦，这个社会每一个人有一个真重要的位置，不管是做啥。对啊。歹势，我头前嘛无应该甲咱的队长踢笑，歹势。啊，今仔日真正足多谢咱的金竹哥哥甲阿高，互我带，互阮这种这尔正确的观念，多谢恁，多谢恁，多谢恁。啊，毋过我今日看遮吼，炭香队摕这包装，那真趣味的，我敢会用体验一下哈。你要咖喱面？咖喱。唔会，你甲阮宣传这哦，行出状元。是。何医生，何医生姐啊，多谢。我安尼咱用交换的啦，恁连咪着好好甲阮采访，我先互恁摕包装，安尼好无？好。来哦，准备接招，听那个。台语上咧等，脸仔顶的两个人形容因看到的物件，作答的人讲出正确的答案。伫因包落来进前看有几题，就会当摕到相对应的答片。若惊险，就赶紧落来休困，我的包装恁就摕袂走啊！哇！甲看卖这个画面啊，金竹哥哥出任务来到非常了不起，唔知这个任务法度达成无？哦，足紧张的咧，第一只就足紧张的。第一只无感觉无啥共款哦。你啊，要唔对会爆炸。尤其是你中迄只伊啊，唔是爆炸，伊会共变。今仔日有金竹哥哥坐恁中，有较袂紧张无？袂啊，袂紧张。啊，我嫌你咧。小可。小可。哎呦，小可，你是一个团队哦，是看你互因挖口，还是伊互你挖口？来，安怎摕大片？3分通啊摕一块大片，6分通啊摕2块大片。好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，来，第一个题目，几个你？两个你。危险的，灶卡会有。最危险的灶卡会有。会，不是。会啊。加速。倒啊！对。两个你。来，安怎？是鸟车色、肤色。肤色。要食吗？袂使，是一个物件，是溪仔边拢会用到。溪仔边。石头。啊，石头哟，是。哇，bonus 来啊！bonus 哦。来。两个你。是，我甲你讲歹势，我要回事嘞，不是。两个你。是我的头前。变手。你撞你我的头前，我变手。金竹哥哥，你都无讲话啊！两个你。几个你？我要甲我的好姊妹啊去百货公司买物件，去夜市啊买物件。啊对。几个你？斗技。什么是？这个角色，你会摕刀啊？摕刀啊？冲破塞。哎呀，头先就讲斗技啊，另外一个讲无人无欢喜的时阵会啉酒。看病的时阵，有人会去遐五地啊。啊，看到病啊。一个你，什么物件会食的无？落地啊。几个你？真袂，头先个地真正厉害。头先你讲迄个总破塞是安怎讲？斗技，对。伊一开始是斗技讲无标准，伊是讲斗技，所以是斗技。哦，你平常时拢总破塞拢讲斗技啊？有学到这个词，好有教。好教哦。病院，头先讲到病啊，真可笑。通安怎讲咧？受伤的时阵会去的所在。医生会伫遐，护士嘛会伫遐，哦。会使伫遐开刀。开刀做手术。咱来看卖，哇，6题不得了啊！够 bonus 提去。2题加1题，3题大片，请摕。你去摕大片。摕着大片，大声念出来，你摕啥？好，伊去摕。妈祖是
啊，做戏啊，做有无？理系啊，跟一个。来，文班，啊，咱直接搭伫后壁吼，倒位拢会用的，等伊当刷位。来遮。唱嘛唱嘛。看嘛，第一关随向摕3、第2啊，真正有金针哥哥的加持，敢若无啥共款无共款。咱来较拍拼，来，准备接招，现在看。做火球进步，守卫队员爱合力控制球啊大球，看球上尾落落去迄个几号，另外一位队员就要向前踏几步，而且回答出共声母的字。阮的船员卖伫个珠仔塔内底，甲恁斗相共哦，嘿嘿。哇，真正是不得了！随向是摕3块大片去啊！哦，而且队长伊出来了，因内面的实力阁提升啊！哎呦，金蕉哥哥来啊！金针哥哥伫内面啊啦啊，咱真正烦恼啊烦恼啊！哎，对哦，恁的队名叫做清水游荡花队。游荡花队，啊，敢有啥物原因伫无？因为土城有一个真出名游荡花公园，开花的时拢足水，就甲咱落地共款。哦，游荡花开时，咱就伫个公园见面。见面。根本就悲伤。敢若有淡薄悲伤，咱莫讲遐尔悲伤的代志，咱是要提保障的。哎，是。来，这个声母有熟无？有吼。安怎摕到大片？行5架，通啊摕1块大片；行10架，通啊摕2块大片。准备好未？好。来哦，收起来，现在干。好去啦！哎，较出力嘞，有无较出力嘞？啊，直接，嘿，哎呦，啊，对。啊，两包。哇，2包 S 是4有啥物数？4。哎，到啥高？勇士2个。哎呦，对。好来，好去啦！来啊来啊！哎，跟老公。那你是安怎看的啦？真能 TS 是知够啥？要钱嘛？吱吱叫，无啦，已经该嗨啦，已经给你嗨，你个了吱吱叫，知影对。好来，好去啦！哎呦，我跟你讲，屁遐就无啥物好代志啊。我会吱吱叫起来，好无？我是我专门科的。你现在开始大叫啦！我问题啊，1、2、3 ，T 是的有啥物数？得啊，对啦，哎呦，来，好去啦！哇！1、2 H 是好有啥物数？好笑。好笑对，好笑。啊，要几班啊？佮加油啊！无好笑啊！我即摆笑袂出来啊，给。去啦！咱剩一个。我1包 L 是乐有啥物数？来啊！对，时间够，不过今仔第10个过关啊啦。S 是4够有啥物数？哎呦，酸呀，所以今朝个心中心中。橡皮。细修啊，细修啊，哎呀，专业哦。好，真好。TS 造水猪油。对猪人。猪人。还有宅哦，金蕉，你敢袂记啦？蕉啦，好啦，真好啦。头前3题，即马行到10题，有2题、5题啊，2题，请题。大声背出来，你念出来哦。喂哦，跟另外树夹啊，树夹啊，好，下打。拢会用的哦。来吃。我，后一关上尾关啊，咱一定要收起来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干。有话做你讲，四位探险队员开炮来弹海贼，若拍到鱼的海贼，就有一摆做官的机会。
我就来看恁伫咧时间内会当完成几句，我伫遮祝福你，祝福你永远写袂掉。哎呦，哦，真正诶，咱来较认真诶。这题目袂使乌白来，绝对要你上困难的，因为哦，金蕉哥哥有来，咱做一寡调整。对，过去咱是2题1块大片，4题2块大片，哎，咱就加5题。唔知影咱金蕉哥哥做句的能力啥款吼？上主要是唔知瞄会准无？对，瞄会准，较是上重要的代志。唔对啦，好来哦，2题1块大片，5题才有2块大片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，开始。来哦，来啊哈！来啊哦，嘿啊，看，蛋饺，哦，标一个呢，这个妹妹气势真好哦。啊，想看吗？这个不要做手术啊！我好，这我感觉这台语好哦，是真好，啊，不过比袂准，我嘛感觉真好。哎呀，你随讲人随掉伊啊。我感觉这台语好哦，是真好，啊，不过比袂准，我嘛感觉真好。哎呀，你随讲人随掉伊啊。我坐伫眠床顶看电视。哎呀，对啦，对。一位，太习惯。好开心。对呀。嘿嘿，哎呀。还有一块时间哦。大家拢看我。哎呀，等者。你肯袂掉啦？袂掉，哈哈。哇，伤悬啦，哈哈。好豆大呢。这个机器会使检查我高负定时。高负定时。对。我看金蕉哥哥要算应该就困难的对啊，哦。时间有限哦。加油！加油！差一点嘛。哎，个梦庆恩呢？哇，加油哦！拢看袂到，我拢爱困。哎呀，爱死无错。来，对呀。噔。啊，还有一块时间。好，咋？哦。差一点嘛。透早有人打电话约我去百货公司买物件。哦，够有开，哎，有一位。几点？ 9点。好，伤早。好，爱10点。你哇，这个准。这是步数的步。我很不准哦。击球还是击力？哦，嘿，你冇当了阮兜电视呢？快大好，关呢？等者哈。差一点嘛，差一点。哇！有机会。公路散步。哇！阿表，啊无倒歹势，人头无够。是嘛？差一点嘛。哈！好几好。来，哎，我伫公园散步。哎对。好，哎呦，来哦！哇，金蕉哥哥啊！金蕉哥哥。其他的来啊！金蕉哥哥，还有一丝丝啊时间。啊。金蕉哥哥最认真的呢，非常认真哦。但讲认真的查甫人最缘投的。哎呦！差一点嘛。拍袂你对吧？哎，准度吼。我看还是要叫阿狗来斗相共一个。阿狗。阿狗。哇，差一点嘛，差一点。哎。对，够机会，中起你是。中啊！大呀！哎，大。差一点嘛。我刚才听讲金蕉哥哥做袂准。拜托。准的嘞。有这时间嘛是有咧行。有啊。看头前。我大伫厝内啉茶，大伫厝内底啉茶。啊，对。大伫厝内底啉茶。啊，过关。我，咱来复习一下。好，大，加茶，好。小做句者。我住伫咧茶内面。啊？你住伫茶内面，你有说讲
我住伫地沟内面。地沟就胖的呢。阿拉丁啊，阿拉丁，阿拉丁是住伫地沟内面。地沟。真特别。敢有其他亲像这种想法咧？我住伫饭店啉茶。哦，我住伫饭店啉茶。哦，真正是无简单，五地拢过关，两地大片请退。大片。哎，来去听。来，大声念出来，你摕啥哦？煞尾啊，耍杯啊！欧昂城，黑暗城，来，大吉利。哇会当刷落来。好，小兵来家。哇，这款的实力绝对是任务完成啊！是。哇，真正紧张哥哥来这出任务要来摕宝藏的啦。啊，不过敢摕到宝藏呢？哦。现在个。哇，哈哈，摕到7块大片，我相信吹落一个。对。哎，真正金州哥哥甲阿狗有加持着哦。等咧，啊，阿狗加起啥？汤哥拢无来啊！我有看到你边啊斗相共加油对不对？阿狗，加油呢！伊不是去出任务啊？哎呀，你有加油无？有啊，你有看到阮小朋友拢足厉害无？有啊，真正台语拢足好的呢。家己拢足好，你看，要摕宝藏啊！对。对，阿狗，你感觉摕到无？摕袂到。你讲袂到？会到啦，啊，会到啦，迄个会到阿啦。狗要摕金箍箍还是要摕宝藏？拢摕。哎，这个就爱甲讲话呢。好，即马咱是咱的开现来负责来背。啊，若是真正无摕到，你袂使怪伊哦，知无？袂袂哦。会啦。好，你手甲放起哩。哎呦，啊，较出来哎了呦，紧张哦，爱背超过1空才有准绳哦。好来，到底你的金州哥哥甲阿狗加持之下，敢摕到宝藏呢？请背。哎呦，好1空啊！哇！来，小兵来家来头前，好，来头前。大家睇到的哇，我说我物件拢听出来啊！咁咪送伤多，哦，就是安尼啊。就是安尼哦。来，容易，哦，听正哦，对人听。哇，这是什么啊？这是跳棋，跳棋，嘿，啊，还有咱的小亚丁，小亚丁，这水的呢。这是用迄插头做的，所以你爱家己斗，啊，家己斗吼，内底个来装迄电火球啊，伊就会发光。哇，安尼哦。好啦，安尼今仔先来问一下咱的小朋友，今日参与落来心情啥款？足好耍的。好耍哦，好像欢喜，欢喜。啊，我欣你咧，足趣味，足趣味的，感觉足好耍的。感觉足好耍的。哦，说来等下好啊问一再下。来水女，啊？金州哥哥，是啊。无礼物啊，对唔对？来，这是阮非常了不起，非常金箍箍，嘿，金细细的金箍箍，敢若阮们家有俩，我你做纪念，大概俩。啊，这哪家包安尼阿无？狗敢无？哦，阿狗，嘿，来，谢谢阿狗，谢谢阿狗。我帮你跳一个。哇，哇，一人一个咧，阿狗，这水耶！袂大真正看因来规拢欢喜起来哦。啊，因个这么有意义的节目，真好。哇，金州哥今日参与落来，你敢甲阮分享一下，你的心情啥款？我感觉实在是太好耍啊！啊，毋过吼，想要搁耍一遍，袂无？想要搁继续耍啦？因今仔日带阿狗来咱的节目出任务，后摆换咱去的节目出任务。看有这个机会无？互相交流一下。啊，继续讲台，继续学台，好唔好？好。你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我就爱台语。